治口舌炎哦，也可以维他命 B 群嘛，还有维他命 B 就是预防口舌炎，还有什么也有说养生加冰糖，养生加冰糖煮一煮汤来喝了哦，养生这么好用啊，补元气的哦，还有的容易口舌发炎，缺那个锌呐、缺那个锌，所以你看这个有锌，寡欲啊，要清心寡欲啊，寡欲啊，戒淫啊，戒淫啊，而得到健康啊。